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唐人环球直击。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广东老人持刀遭公安当场击毙；无锡砍人事件后，江苏严密监控大学生；中国持续出现 4S 店倒闭潮；韩毒玩具危害儿童，大多非法玩具中国制造。首先来关注，中国近期频传报复社会案件。19号又传出广东省广州市一名老人持刀在街上行走，被公安当场击毙。这一事件被质疑公安执法过当。中国报复社会的案件频频发生。19号又传出广东省广州市一名老人持刀在街上行走，公安对他连开三枪，老人当场被击毙。有不少人质疑公安执法过当，目前不清楚老人与公安对峙确切原因。媒体人石板明夫表示，近期在中国网上备受热议张献忠现象，也就是报复社会行为。他直言，根本原因就是中国民众没有表达的管道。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陈韵如、荣誉综合报道。继续关注中国发生报复社会的案件。据知情人爆料，江苏无锡职业技术学院发生无差别砍人事件之后，江苏各高校开始严密监控学生。江苏知情人王女士对新唐人爆料，她所在的苏州常熟理工学院离无锡比较近，学校的领导非常紧张，要求24小时监控学生。两周呢，说是要把这个监控学生的 APP 强制上线。这个 APP 呢，要求学生早晨早操打卡、上课打卡，还有刷脸功能、录音功能、录像功能，还有定位功能，能够监控学生的衣食住行、学生的言论，以及学生的这个情绪状态，他父母的经济收入情况、家庭情况，360度。无死角给学生进行监控和定位。11月16号晚，无锡工艺职业技术学院突发无差别砍人事件，官方通报至少造成8死17伤。被抓的行凶者是该校一名毕业生，因为没拿到毕业证和对实习薪酬不满而泄愤。事发后，当地官方下令各学校进行排查，防止类似事件再度发生。无锡这件事发生之后，学校里非常的紧张，让辅导员晚上值班的很晚，甚至有人要在学校里睡觉。江苏知情人王女士表示，常熟理工学院也有压榨大学生的情况。其实我们这个学校也是有这个把大学生当成免费劳动力，所谓的呢，让学生参加社会实践，让学生免费干活，你不做的话呢，就扣分，就不毕业。所以呢，在此无锡事件出来之后，学校里非常的紧张，加强了对学生的控制。江苏知情人王女士透露，苏州常熟理工学院花78万元在四川众望升腾科技有限公司购买了这套智慧学工系统，强制要求大学生和辅导员安装，进行24小时监控。这家科技公司有官方背景，许多大学都在该公司购买了这套监控系统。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唐颖、李丽、伯尼采访报道。中国经济下行，持续出现 4S 店倒闭潮，最近又有天津、盘锦等地多家 4S 店跑路，包括奥迪、红旗、别克、丰田等名车 4S 店，引发舆论关注。最近，天津最大的奥迪 4S 店永豪奥达爆雷，受害人至少1500人，涉案金额过亿。网上视频显示，天津中北镇红旗 4S 店也跑路了，不少人聚集在门外讨说法。天津两家别克 4S 店也跑路了，一夜之间人去楼空，购买双保产品的车主保养和保修都泡汤了。仅仅是天津空港会议别克 4S 店受害车主就达到上千人。此外，盘锦丰田 4S 店也跑路了，老板卷走车主的置换补贴款、保养款，共计上百万元，没人管。奥迪4S 店的
本田4S店都跑路了，北京最大宝马4S店也跑路了，下一个就是奔驰4S店跑了。买车的千万千万别提前预定了，能全款买车别贷款，4S店赔钱，跑路之前都得吸一波钱，优惠让你订车做保养，让办卡优惠，说跑就跑啊，谁也信不着了。现在中国汽车流通协会发布的2024年上半年全国汽车经销商生存状况调查报告显示，为实现销售目标，汽车市场出现大幅价格调整。2024年上半年，仅 35.4% 的汽车经销商获利，半数以上的汽车经销商面临亏损。4S 店销售人员披露，中国经济下行，消费降级，高价位的车种卖不动，逐渐被低价位的国产新能源车取代。厂家分派的经销商就是4S店，买车一条龙服务，有售后服务。4S店熬乱了，那个很大的品牌，好的经销商就垮了，其他品牌都可能得垮。化名张丽的 4S 店老板提醒消费者，买车要先看到车子的合格证，合格证必须到手，一手交钱一手交车，然后当天上牌照，就能预防 4S 店跑路，钱财和车子两头空。合格证如果是没有在店里面放的，就是在银行付了抵押，抵押就要3到5天那个时间。如果说你一旦他资金量不够，银行就不给合格证，他压了10个客户20个客户，最后资金链断了，直接倒闭了。近年来，中国 4S 店持续出现倒闭潮。官方数据显示，2020年至2023年的4年时间里，有8000家 4S 店关门。新唐人电视台记者熊斌、高玉采访报道。接下来，请看一组新闻简讯。世界12强棒球赛，日本今晚对上美国。中国随机攻击案真相未明，又传出广东老人持刀遭公安当街开3枪击毙。外媒指出，川普团队考虑在白宫增设加密货币政策职位。美国警告恐有重大空袭，多国驻乌克兰大使馆一度关闭。近日，加拿大国会议员在国会宣读法轮功学员的请愿书，同时呼吁各界制止中共迫害法轮功。Canadian citizens or people with close ties to Canada, who face persecution in the PRC because they are Falun Gong practitioners, need to be highlighted. I join colleagues in highlighting these specific cases as well as calling for an end to the persecution of Falun Gong practitioners in general. 我们再次强烈要求中国政府无条件释放所有法轮功学员，停止迫害法轮功。近几周来，数十位国会议员相继在国会宣读法轮功学员请愿书，呼吁政府加强立法，全面制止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They are looking for a resolution to establish measures to stop the Chinese Communist regime's crime of systemically murdering Falun Gong practitioners for their organs, amend Canadian legislation to combat forced organ harvesting, and publicly call for an end for the persecution of Falun Gong in China. 加拿大国会议员一直积极关注中共自1999年7月20号迄今仍在迫害法轮功学员的现况。议员们通过提交请愿书、发表公开声明和参与集会、游行等活动，呼吁结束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并释放所有被拘押的修炼者。目前为止，有13名法轮功学员的家属，还有其中一名是加拿大公民，在国内被关押判刑，其中有一位长达7年。2022年12月，加拿大国会一致通过了反活摘法案，禁止加拿大公民参与非法器官交易。This bill was fairly limited in scope in terms of being able to impact Canadian complicity, but it's important to still call out the persecution that's ongoing, and to continue to push the CCP to stop targeting persecuting Falun Gong practitioners through organ harvesting and other means. 新唐人电视台渥太华记者站采访报道。周二，纽约南区联邦法庭宣判加州亲共侨领陈军20个月监禁，指控他充当中共代理人，贿赂美国官员。周二，纽约南区联邦法院判处72岁的加州亲共侨领陈军20个月监禁，另加3年监督释放，并罚款50,000美元。根据起诉书，陈军去年5月被捕，今年7月24号认罪，承认自己充当中共政府代理人，
试图贿赂一名联邦调查局 FBI 特工，假扮美国税务局官员，妄图撤销纽约神韵艺术团的非营利组织地位。目前陈军已经服刑16个月。宣判前，联邦助理检察官洛卡德建议判处陈军30个月监禁。他强调，中共对美国构成国家安全威胁，而被告自愿与中共合作，基于其罪行的严重性和阻止再犯的必要性，有必要判刑24到30个月。但考虑到年龄因素，陈军最终只获刑20个月，共同被告林峰被判处16个月监禁。洛卡德还表示，中共将法轮功视为五大威胁之一，与台湾、西藏等并列。纽约南区联邦检察官威廉斯在声明中表示，陈军与中共政府合作，骚扰和恐吓法轮功。法轮功是中共长期镇压的目标，我们绝不容忍针对美国境内的中共批评者来镇压言论自由的行为。今天的判决提醒我们，美国司法系统将追究那些企图在美国本土进行恶意跨国镇压者的责任。陈军曾在中共军队服役并担任政府职位，称中共领导人为亲兄弟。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于良、于威综合报道。香港民主派45人遭重判，美国宣布对港官员新制裁。欢迎回来。香港法院19号对民主派47人案宣判，当中45名民主派人士被重判4年2个月到10年的刑期不等。消息一出，引发各界批评。美国国务院最新宣布，对负责实施国家安全法的香港官员寄出新的签证限制，并说美方将继续推动中共和香港的人权问责，呼吁香港政府立即无条件释放这45人以及出于类似原因而遭拘押的政治犯。美国国务院说，这些严厉的判决正在削弱人们对香港司法制度的信心，损害香港的国际声誉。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陈韵如、荣誉综合报道。接下来请看今天的财经100秒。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的团队正在与数位资产产业讨论是否在白宫设立一个专门负责加密货币政策的新职位。全球最大加密货币比特币21号亚洲早盘冲上95,000美元，再度改写新高，随后小幅回落，持续在9.4万美元附近徘徊。路透对经济学家的一项调查显示，美国可能在明年初对中国进口商品征收近40%的关税，这将会让中国经济成长下降高达1个百分点。苹果已将在印尼的投资报价提高近10倍，希望说服印尼政府解除对 iPhone 16的销售禁令。彭博社最新报道，印尼将检视苹果提出的1亿美元投资提案，评估是否解除禁令。美国福特汽车公司宣布，因为汽车需求疲软，预计在2027年底前在欧洲裁员4000人，2900个职位在德国，800个在英国，其他欧盟国家300个。对德国而言，科隆汽车生产基地面临严重冲击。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韩毒玩具危害儿童，大多非法玩具中国制造。节日季将要来临，不少家长会给孩子买各种玩具和礼物一起庆祝。但是数据显示，每天有约477个孩子因为玩具质量不合格而过敏和受伤，而这些有害玩具大多是中国制造。乐高积木、毛绒娃娃、益智玩具、水宝宝。节假日临近，不少家长都会给孩子买玩具，但这些玩具真的安全吗？The CPSC, in collaboration with Customs, confiscated more than 1.1 million dangerous or illegal toys in fiscal year 2023, according to the CPSC. Of these seizures, over 100,000 of the toys contained unsafe levels of lead, which can cause brain damage, nervous system problems, and other health issues. 过敏、呕吐、受伤、窒息，甚至有些症状是在孩子长期接触玩具后才会被发现。In 2016, there were over 174,000 children
who were seen all across the United States for toy-related injuries, and more than half of them were children of the age of five. And that sounds like a big number, but let me tell you, that's about 477 children per day who come into our hospitals for toy-related injuries. So they're these cool flat batteries that come in some toys, really important for parents to reinforce the battery access area with maybe some duct tape, or avoid purchasing toys that have button batteries altogether. And that's because those button batteries can make their way down a child's airway into their esophagus. It can burn their vocal cords. It can lead to permanent vocal damage. It can also lead to digestive-related issues. 通常情况下，不良业者通过社交媒体吸引消费者购物，并从境外直接邮寄给买家。也有的玩具被集中运往美国后，再借由网络或实体店销售。他们找准法律漏洞，绕过了美国海关的检查。About 80% of toys sold in the US and Europe in 2023 were produced in China, and only a small percentage were deemed unsafe. As the volume of products keeps increasing, particularly involving companies like Temu and Shein. Now that Amazon this month launched Amazon Haul, a direct-to-consumer operation based in China. 他们建议父母在购买玩具时确保来源正当、质量保障。如果孩子不慎接触到有毒玩具，及时致电有毒物质控制热线寻求帮助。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李佳音，洛杉矶采访报道。美国经济与安全审查委员会周二公布2024年年度报告，指出取消美国在2000年授予中国的最惠国待遇，可以遏制中共的不公平贸易行为。这是美国国会特赦机构首次明确呼吁终止相关法案。这份近800页的报告指出，2024年中共继续奉行以技术为中心的战略，加速军事现代化，扩大内部政治监视，镇压意见，在国际上死守中共的政治和经济议程。中共最惠国待遇也称永久正常贸易关系地位。委员会表示，取消它将有助于遏制中共不公平贸易行为。报告说，展望2025年，即使中国经济倒退，中共仍将继续追求其地缘政治野心，强化党国。以美国为首的国家联盟应紧密协调贸易和投资政策，这是应对中共野心的重要一步。上周，众议院中共问题特赦委员会也提出重新谈判中国的贸易地位，终止相关法案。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李梅、王艳桥综合报道。读李大师文章，原中国亿万富豪表示，真善忍是正解。法轮功创始人李洪志大师近期发表文章《为什么人类是迷的社会》，原中国亿万富豪赵海涛拜读后，对李洪志大师非常敬佩，文章有如明灯指引方向，令他感到醍醐灌顶。李洪志大师的文章《为什么人类是迷的社会》发表后，引发各界关注。原中国亿万富豪、知名企业家赵海涛表示，拜读李洪志大师的文章后深感敬佩。他是一个念头通达的人，也就是说，有大爱，念头通达，能够做到指引大家的一个方向，这是非常了不起的。他从文章中认识到，人的躯体存在的意义是来世间受苦的，而在道德急速下滑的乱世，人应该坚守真善忍的真理。为了这个末世时期，为了拯救这个宇宙下来，让人封印到人这一个躯体里面来受苦的，来自我修行的，通过修行呢，这个正行、正德、正品，通过修行呢得以解脱，来回到以前的这个神的社会中去。真善忍是宇宙真理，是一个万古不变的宇宙真理。只有在真善忍方面能够有正解，能够有非常就是有非常正确解释的人，能非常理解这方面人，并且能够谨遵真善忍这三字进行这个言行上谨遵这三字的，这种修行，可能也会能够达到最终达到彼岸。他表示，学习李洪志大师的文章能加强自我修行的意识。人分很多，有低级趣味的，有高级的灵魂，
也有自律的，也有非常慵懒的，但是呢，没有一个系统性的教义或者是经文来让人像一盏明灯一样让人活得很通透。师父的这篇经文呢，让人活得非常通透，就是说像一盏明灯一样，起码有一个一个指引，一个指向，让人醍醐灌顶，是吧？让人能够有真正的追求，人真正的活，可以活出自己，活出自我。赵海涛说，人生更深层次的快乐不是物质满足，而是宗教信仰。那么比如说听一场音乐会啊，或者是看一场电影啊，这种精神世界的享受。但是当你享受完这种精神世界，你仍然发现这也不是快乐。什么样才能得到真正的快乐呢？可能就是你的世界观、价值观、人生观、三观的彻底的大觉醒。这种彻底的大觉醒需要这种高深的、比较高深的这种这种法慢慢的通过这种法的理解才能够让人真正的自我快乐。这也是快乐的意义。师父这篇文章它就是能够让人带来更深层次的修行，能够获得更深层次的快乐，也就是说这种宗教的追求。他说，作为得到正法的人，应该用正道才能挽救更多人的未来。我们更要帮助别人在这种道德下滑，甚至是这种妖魔鬼怪的这种事情当中，帮他们分析帮他们解疑打惑，帮他们在这种受到干扰的这种行为中帮他们走出来，然后再向他们普法。就像济公大和尚一样，他是在入世当中用活生生的案例，用活生生的例子去教导度化别人然后再普以正法，这个就会变得比较有意义。无论你是有泼天的富贵也好，你是贫穷也好，你是位高权重的上位者也好，或你是平民老百姓也好，百年后不过是黄土一把。只有真理才永远的流传下去，也只有修得正道才能永远永远的流传下去。他指出，共产党正在毁灭人类，人人都应该清醒，用正念战胜邪念，摆脱中共的思想控制，最终得到正法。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杨洋，洛杉矶采访报道。在节目的最后，我们来关注一下，在大纪元网站上公开声明退出中共党团队的人数情况。截止到北京时间2024年11月21日，公开声明三退的总人数已经达到4,391,800人，前一天的声明人数为46,933人。以上是今天的环球直击，感谢您的收看，再会。